这差距，还有什么脸嘲笑台湾呢？那大陆人知道台湾穷人都吃什么了？那他们知道自己穷人都吃什么吗？不知道，也不想知道，即使知道也不想承认。没关系，我今天来告诉这些无知的人，大陆穷人都在吃什么。这是你从来没有见过的穷人，一年四季吃的都是土豆，不是么青菜，想吃肉都吃不到。土豆都是随便洗一下泥巴，不会剥皮，剥了皮等于浪费了，省吃俭用。村里也是他们家最穷，明明知道自己穷，可是还是生下了4、5个小孩。注意看，这是大山里的贫困小学，由于没有食堂，孩子们就都坐在地上吃午饭。学校提供的饭菜虽然简单，但却让原本饭都吃不起的孩子不会饿着肚子学习。加油，孩子们，努力读书，早日走出大山。这是甘肃贫困山区一个家庭吃晚饭的场景，一锅烂疙瘩汤和一碗素菜就是他们的正餐。这些穷人家的孩子每天只能吃土豆、白面条、洋芋之类的，吃肉已经成了奢望。我就说，这些媒体，包括一些官媒，你把你们报道台湾编造谎言的这些经历拿去多报道一下大陆山区的这些贫困孩子们，说不定还能让国家上面看到后帮帮他们改善一下生活状况。即使上面不管，也许也会有一些好心人给他们捐点吃的喝的，也算是做了一件好事吧。看到这些穷苦的孩子生活，心里真是难受。也不知道大陆政府一天天在干什么，除了吹牛就是撒谎，一点实事不干啊。